在我们日常的学习生活中，有些同学会发现自己写字写得不够快，还很容易累，这到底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去改变呢？还有一些同学身体活动起来不够协调，这会影响到我们的学习效率吗？它和我们的情绪好坏又有什么关系呢？我们的大脑是怎样运作的？为什么运动加上游戏就可以让我们变得更聪明呢？本期同学五小时节目，我们邀请到香港机动学的研究专家何兆灿先生，还有机动学工作者黄静坤先生，一起来到广州番禺上东上筑幼儿园，向家长们讲解让我们变得更聪明、情绪更好、做事更轻松的内在秘诀。我们广州电视台少儿频道同学五小事栏目组今天的这个马里奥还有我们的何叔叔呢，会带来非常多的内容给我们的爸爸妈妈，当然也有我们小朋友要参与的。好了，我还是要跟各位家长还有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呢介绍一下这两位的身份。何兆灿，国际机动学专家，有18年帮助学习困难人士和天才的个案工作历史。汶川地震的时候，曾经训练过一批心理志愿者投入灾后康复工作，并且是2间机动学领域监管机构的理事。黄静坤，国际机动学教育工作者，有7年的从业经验，帮助过许多人士获得更轻松的学习方法和更轻松的人生状态。第一个环节干嘛呢？跳舞。然后这个舞呢，我的名字叫做聪明舞，你们跳完以后会更聪明哦。好，我们欢迎马里奥带领我们一起来跳起来，好不好？ Try this with us. 8, 7, 6, 5, 4, 3, 2, 1. Little bounces and Liz will help. You put gas in your car to make it run. Jumping jacks. You put food in your body so you're ready for fun. Little bounces. 通常我们跳舞，左右对侧的跳动会被认为是协调的，但是在现场我们可以看到，不少人跳的时候好像并不是这样。这种不协调的肢体动作到底提示出我们大脑在运作中的什么秘密呢？刚才看到有些孩子是吗？看到吗？很像机器人呢。不光是这样，而是说本来是应该这样，它就变成这样了。哦，或者是摸这个就变成摸这个了。其实啊，同学们，包括家长啊，你的左手啊是哪侧脑子控制的？右脑对吗？右手呢？左脑对吗？所以啊，当我左手碰我右腿的时候，我必须怎么样啊？对呀，就这么简单。所以做这个动作对侧操作，必须两个脑子合在一起来做的，当然是整个脑子在操作，胜于某个单侧脑操作，对吗？所以如果要求是这样，不过孩子变成这样的话，就表达你们只用了一半脑来做，就不是两个脑子。所以你说哪个更强？当然是全脑操作胜于单侧脑操作了，对吗？哦，原来这些跳舞不协调的人，说明他们并不能够同时使用两侧的大脑。所以如果同学们平时只是用一半的脑子在学习和工作的话，就很容易说累，学习效率和学习成绩当然会打折扣了。何老师说，要想身体学会协调起来，要多做身体对侧的运动，比如现在镜头上看到的这种左右交叉的舞步，在学习前学习过程中时不时跳跳这种舞步，会促进我们两侧大脑同时运作，我们的学习会更轻松。当然我们的脑子是很需要水分的，记得还要多喝水哟，记得是水而不是茶和其他的饮料。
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吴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环节我们下来呢是一起看一个视频，在视频里头呢有两个哥哥，他在跳什么跳蹦蹦床，我就想让大家来回答一个问题，两个哥哥当中谁跳得更好。这是第一个哥哥，同样都是同一个人，第二个哥哥，告诉我哪一个跳得更好？第一个。第一个，对，我们鼓掌，他说对了。家长能不能说，你们为什么觉得第一个跳得比第二个好啊？第一个那个小朋友他是双脚一起跳的，第二个小朋友是单脚跳的。哇、观察得好仔细。觉得第一个小朋友动作比较小协调，跳起来比较很轻松的过去了。第一个小朋友就是、就单脚下地，然后跳起来就没有那么协调一样。对于这个跳得不是太好的小朋友，到底怎样不好法？它对于我们日常生活有什么影响呢？刚才有家长其实都说得很好，说协不协调嘛。不过金希说究竟是什么协调什么不协调呢？第二个同学啊跳的时候，他除了两只腿有先后姿势来踏上去那个蹦蹦床上，对吗？大家有没有留意他另外一只手在做什么？一只手呢是不动的，一只手呢就相对大动作。所以呢其实有三个东西可以说的。第一个，他的平衡觉，他平衡不是最好了。第二个，因为他需要本来是需要这样嘛，两条腿两只手是用同一个方式来活动，这样才平衡嘛，或者是便于平衡嘛，对吗？如果他这样的话就不便于平衡了。所以两边手腿的这个配合度也不一样了。然后第三个就是如果看清楚啊，脊骨啊大概是这样的啊，请大家看看啊，这个结构跟这个结构，你说哪个更坚固？这个对吗？哪个更平衡？也是这个对吗？所以啊只要轻轻碰啊，同样震荡而已，这个就倒了，这个就不倒，对吗？所以啊为什么有部分同学写字歪歪斜斜的绕住这个椅腿的，当他的脊骨有点歪斜的话，他就必须用旁边的东西来支持他。所以为什么古老人家非常着重这个姿势啊，端正然后写好然后平对，就不要这样不要这样，因为脊骨你只要歪斜的话你就自然更累。所以孩子有些可以做两个小时的家课，有些呢一个小时就受不了，有很多内聚的东西在咯。那么就刚才的那个孩子他的肢体语言表现出来的话，我就很想问一下何老师，这个孩子你推测一下，我们只是推测哈，他在日常生活中他的情绪会是怎么样的？其实很简单了，如果你生活比较容易累的人，比较一个比较有精力的人，你说哪个比较烦躁，哪个比较没耐心，是更有活力的还是更容易累的人？更容易累啊。所以如果他刚才第二个同学是相对姿势奇怪的，活动又比较不协调的，大家都是做同样的事情，一个就可能用一个单位的能量，他就可能用两个，他就更快累。所以呢我很简单的推测，他比较烦躁，比较没耐性，比较没耐力，甚至可能会骂人打人，那就看他有没有别的东西在了，那我就不知道了啊。那到底何老师的推测对不对呢？
让我们再看一下这一段视频。这段视频来源于2014年7月在深圳举办的运动促学营。这个为期7天的夏令营由何兆灿设计，他根据大脑和身体工作的原理，致力帮助孩子获得更好的运动发育能力，并且在游戏当中帮助孩子确立更轻松的学习方式。镜头中的这个孩子的表现确实像何兆灿总结的这一类运动状态的人的一般规律一样，表现得非常冲动和情绪不可自控。孩子来说，要着重通过较强的腹部运动去锻炼他身体的核心力量，从而增强他上下身体的协调能力，也可以帮助到他组织好自己的情绪。从镜头也可以看到，他的小手指肌肉也需要锻炼。他接不到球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这些小手指无法伸屈和适当的张开。这些机体动作的不完善，在心理上容易让他形成失败感。当然，我们可以想象，写字这样的行为也会让他倍感困难。所以，帮助他做一些事情，让他觉得自己是有用的，对于他信心的建立是很有帮助的。我们里边有一个孩子呢，他接球接不到，他没办法很稳地接住球。在团队里边玩了一圈几圈之后，大家都发现他没办法接球，这个活动总是到他那里就停下。孩子呢都是这样的，就很容易就不想要他玩，就把他排除在外。那这个孩子呢心理上呢就会造成一种被不安全被排除的这种情况咯。那其实对于这个孩子来说呢，他呢有可能是脑眼手的协调不够好，还有呢就是比如说剖腹产的孩子，他的惊吓反射没有完成呢，他就对于快速过来的球呢，他不能很好的接住。那这种孩子呢，当他单独出来让他练习了以后呢，他就可以更好的接住。当他在团体里接不到球，他也会有一份挫败感。那他有这份挫败感的时候呢，其实并不是他不想做好，而是他没有能力做好。这时候呢，就需要老师单独跟他做一点事情，让他学到。因为我们身体学到了，他就真的学到了，不是理论上的知道要用手接，而是让他身体知道如何可以协调组织配合的做到接球。在促学营，我们就可以看到，在野炊的过程中，他通过添加柴火的动作得到了信心。在课堂的时候呢，你好像跑来跑去的，但是在这个炉灶的面前呢，你还能那么坚持，什么原因呢？把那些饭菜烧好，因为我添柴火，我会有一种成就感。其实我觉得他那句话就是最经典的了，成就感吗？成就感怎么样来的呢？一，通常是孩子自选的，不是你告诉他做什么，他自己做，然后他做到，觉得自己做到。所以啊，今天其实我们的主题是运动加游戏等如活学活用吗？这个通过游戏他拿到满足感成就感开心，他就会直接做的过程中就学到之后他就能够用出来。如果给人举牌的话，做完就算了，所以就没有活学活用这回事。所以我就看到其中一个对家长来讲我觉得很重要的，让孩子自选然后做，然后告诉他成就了什么，他就可以继续做了。所以我相信很多家长会问，哇，孩子的注意力不够我怎么办？其实很多时候只是因为孩子在当中拿不到满足感，就这么简单。在这组镜头里，我们看到另外一个孩子跳的就相对轻松一些，更加协调。据了解，这个孩子来自广东的一个农村，相对获得的运动机会就更多。
我是打篮球的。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是一些捉迷藏啊，就还有就是比赛跑步啊。教练就评价，协调的肢体能力会有助于孩子的情绪发育。我观察过他的很多那个运动的动作做得蛮协调的。对，就是说可能他们呢平时在外面跑的机会就比较多呀，他有充分的这样的机会来去发展他们的运动能力，感觉到他在情绪发育的这一块相对来说他就能够知道退，该退的时候退，那么该进的时候进。那么这里的孩子的话，他们这个情绪发育可能因为运动的比较少吧，他们没有充分的来去发展自己这个情绪方面的这个能力，所以他们就是说几乎不懂得我变一个方法啊。镜头里的教练他是来自上海的，那么我当时采访他呢，就是希望他对比一下在他管辖的那个小组里头不同孩子的表现。他就总结了，像刚才第一个跳得比较好的那个孩子，他其实情绪发育也很好，他在小组里头就跟很多朋友，就是交了很多朋友。那我让他分析呢，他就说他发现这个农村来的孩子他可以更好的跟大家相处，但是我们城市的孩子呢都是互不相让。我认为呢跟他的运动发育是有关系的，所以刚才也证明了这个农村的孩子他相对更协调一些。所以再一次的提醒各位家长和我们的小同学，运动很重要啊。所以呢如果大家眼睛能看到的话，我希望大家跟我呢一起朗读一下今天我们的这个节目的口号好不好。开始，心脑眼耳鼻腿通，体能灵动更轻松，耶、yeah! 我想补充一下啊，请大家一个概念需要非常清楚的，所有学习活动也是肌肉运动。打键盘用上的是你的小肌肉，看书是你的眼球里边眼球外面的那些小肌肉，听东西是听小骨里边的小肌肉，说话是声带的小肌肉，跟打球跟跑步完全一样，只是所用的肌肉不一样而已。所以为什么说体能灵动，哎，你的学习效率就高，因为都牵涉到肌肉运动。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吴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组人在打篮球，各有各的身体姿势，那么怎样判断哪一个姿势更放松呢？更放松对于我们有什么好处呢？又有哪一个全身动作更协调呢？全身协调会对整体发育有什么帮助呢？还有我们的左右脑是怎样分工合作的呢？我们的前后脑又是如何工作呢？看现场的不少小同学都需要运动一下，是好不好？现在呢我就想呢给三个小朋友让他呢表演一下运球。开始啊，啊，请大家也不只是看他们运球，留意他们整个人的身体状况啊。我想问大家，现在看起来最放松的是哪一个？第一个啊，看起来最放松。第一个，还有没有不同意见？对啊，第三个，我说的啊，没有标准答案。不过我看到的是，他是最放松的。为什么？因为家长看到了，第一，他的脸是有笑容的。另外，大家看看他的左手是怎么样的，然后看看其他孩子的左手是怎么样的。你们都说第一个，不是说第一个不好，看看他的左手是怎么样的。刚刚啊，他的右手在拍球，他的左手在做什么？也在相应的有主动的活动。那么相比第三个小孩，
他同样做一个动作，哪一个容易累一些？很明显，第一、第二个会，因为他用两倍的能量啊。第三个，他只用这边的就可以了，这边在休息。那么这个所谓叫运动牵连呢、啊，这个在学习上面有什么关系啊？如果大家想象一下，当比较右手在动的时候，左手马上也有反应的孩子，他们右手拿笔子写字要不要用力的？要用力的时候，他的左手在做什么？也在用力。所以同样做作业，哪个孩子更容易累，哪个孩子可以更轻松，大家就一目了然了。我看我的老师有什么补充。如果我没看错啊，刚才这个同学的拍篮球啊，是看留意到吗？你拍来看看，留意他的手指头，你看到他是用这里拍对吗？对吗？好，谢谢啊，谢谢。好了，你动你拍，你拍。他手指头是屈起来，不过再看多一遍他们俩的腰啊，你拍球，看他的腰，好，然后请你拍球，看他的腰。好嘞，所以呢，如果我没看错，他这位同学就是我的腰啊，就用他的腰对吗？好嘞，请你拍。他的腰怎么样？没怎么样对吗？他只是用手臂对吗？好，请你站在这里啊，我轻轻推你，你就站稳，不要给我推到，可以吗？不要退，你前后腿来站。好啊，我轻轻推你，你千万不要动哦。好，你看我有多用劲哦，顶住。我就这样，他就动了，对吗？我很轻而已，好吧？请你过来，好，请你退后，好，留意我怎么推啊、哦。我很轻就动了，对吗？是不是我随意就推动了，对吗？好，谢谢啊，请你过来。好，站好。看到分别吗？我很用劲啊，现在。刚才不是这么推，他们都动了，对吗？好嘞，谢谢啊。林什么？袁林飞啊。我想表达什么呢？就是林飞啊，他用上腰，用上臂，用上手掌，用上手指头，他全身都在用，全身性协调。所以啊，我猜想啊，我不知道林飞呢，应该是比较。生活上应该没有那么吃力，很有活力的人应该是这样。而且更重要是什么？只要全身心协调的话，他的运动能力啊的潜能啊是相对高的。所以他现在可能成绩没有那么好，可能打球不算很高，不过只要他很愿意练，他就会慢慢就会这么上去，所谓天才咯。不过如果其他就这么这个局限上去了，就不是这么上去了。看到我手势上的分别吗？全身心的协调很重要的。刚才林飞就有这个全身心协调的事情发生。我邀请你做什么呢？握住两个同样那么多水的瓶，这么横放，你拿住，横放，哎，好，然后请你数一二三四五，一路数。6, 大家留他两只手，大家看一下，留一两只手低落的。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一路数。二十一、二十二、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二十六、二十七。好吧，你觉得哪只手比较累啊？现在哪只手？左手累对吗？好嘞，左手是哪只脑子？右脑。数数字是通常是左脑的活动，左脑是这里对吗？所以刚才他数这个数字的时候，左脑最比较活跃的话，他的电刺激来这只手就比较多，就没有那么容易累。不过这边相对没有太多活动的话，这边就相对累咯。所以左脑是负责数字啊、计算啊、排序啊、分析啊、逻辑推论啊这一类，
好吧，哪个同学的音乐比较厉害的？通常音乐厉害的人通常是右脑比较厉害的。好，你同样做这个动作，举起来，然后呢随便哼点歌或者唱也可以。好，你这么拿水平放唱吧。你是我的眼，在我里面自己的边。大家看到你举手比较低啊，很明显对吗？看到吗？你是我的眼。好了好了，其实很明显的，你觉得你举手比较累？也是左手，你左手抬得很高哦。可能他的主观感觉确实是左手比较累，不过大家很明白看到本来这样慢慢就变成这样对吗？哼歌是右脑的东西，右脑比较活跃，这只手就比较有劲就上来了，这边就下去了。这是一个很标准的脑神经科研究里边找到左右脑的活动的一个标准的测试啊。所以右脑就是感情啊、直觉啊、灵感啊、音乐啊，或者是节奏啊、画画啊、看大局啊，就是右脑咯。我知道在座的很多家长呢，实际上对左右脑这个概念是已经是知道的比较多的，并不是陌生的一个名词。但是呢，在我学习的过程中，我也是后来才知道，我们还有我们的人的脑部区域区分呢，还有上下脑啊，还有前后脑啊。那这方面不知道有没有机会让我们何老师又跟我们玩一玩游戏，然后那个跟我们解释一下，人脑除了左右脑之外，我们的其他脑都在干嘛，他们是怎么样运作的？有没有同学是或者是家长可以告诉我，你的孩子看书的时候啊，当然本来是相对正常了啊，不过妈妈有这种孩子在吗？就是他吗？他好像已经出来过对吗？不，没有吗？好吧，先让他先来吧啊。我现在呢轻轻在你后面往前推，总之你站稳，不要给我推倒就可以了。我来了啊。好，就这样的啊。好，然后我就从前面推你后面，你也站稳了啊。好，所以轻轻推他就往后退了啊，然后往前呢他就很稳对吗？好，谢谢你啊。好，成年人也好，孩子也好，如果看书越来越靠进去的话，你觉得是前面的肌肉比较累还是后面的肌肉比较累？后面，所以脖子疼对吗？所以啊，你可以想象啊，当我在前面往后推，如果他背后的肌肉比较累，跟我在后面往前推，他前面相对没有累的话，哪一边比较站得稳？当然是前面了，后面累嘛，一推就掉。所以啊，如果你本人也好，你的孩子也好，如果是同样的力道，孩子比较容易往后倒的话，估计他平常的看书姿势有可能是这种靠前的了。当你们看书越来越这么靠近，这么往前推的话，你是对这里很有兴趣还是没兴趣？很有兴趣。好，然后你一路往前靠的时候，你是越来越聚焦还是越来越分散注意力？越来越聚焦。所以啊，很多人的误区啊，以为越聚焦就越好对吗？所以就拼命看咯。一个例子是大概3-4年前在香港很流行的一个广告，就是一堆的原始人啊在跳舞，突然后面的一个男的一手拍在前面一个女的屁股上，那个女的就倒过来，哎，非礼我吗？然后就所有人就回过来，你非礼他吗？然后他一举手伸出来要拍，哎，原来这里有一只虫子，毒虫，他是救了他一命，他不是非礼他。所以啊，
光是很聚焦看他做这个动作，摸对方拍对方屁股，你不明白他做什么。一旦看到有了背景，你就明白他做什么，对吗？所以啊，这是前后脑的主题啊。前脑，当你往前靠，你是看一个聚焦点。请大家想象一下，当你想一些很大的事情、很大的计划，你是倾向于这么想，还是这么想？对，这个就是你这么站的话，这么放的话，你的视野就会放宽。你这么的话，你的视野就会聚焦，聚焦放宽，聚焦放宽。这是一个阅读的时候一个很微小的动作，来令到看到书里边的内容，也看到那个背景，背景与前景配在一起，你才懂。不是光聚焦就懂，光聚焦你可能理解错的啊。看到他这个背景，哎，你就知道他做什么了。所以请家长留意，请孩子留意啊，你阅读的时候不要光这样。所以为什么老一辈 的老人家都说，你坐上来看书啊，必须是端坐的这么来看，因为这样你就又可以聚焦，又可以放宽，聚焦放宽。如果你拼命这样的话，都是聚焦的，那就没用了。所以就是这样了啊，身体前侧的肌肉、后侧的肌肉，跟你阅读明不明白，不是知不知道，知道那些个别内容没用，明不明白？明白的话，端正前后肌肉都要差不多的，那才所谓的好咯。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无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待会我们会打一些文字出来，请大家呢一分钟内尽快的，而且是工整的啊！我想知道你们一分钟可以抄写多少个字。这是一个游戏练习，首先每人在一分钟之内尽量工整地抄写一段文字，同时计算出一共抄写了多少个文字，并且抄写人要留意自己写完之后手部的感受。五、四、三、二、一，停，写下你的名字，然后再找个空间写前后的前，然后就请家长把孩子的纸跟笔收好，我们玩游戏之后再抄写一遍，看看有什么改变啊。好了，我们先来做点运动，然后再做点游戏。请伸出你的手掌，把它摊到最大的撑直最大，然后收到最小，握到最紧，很紧的。好，重新站到最大，收到最紧，最紧，然后最大，然后最紧，最大，最紧。好了，第二个运动呢是什么？你就手这么放，碰到你的指尖，然后呢推过去，直到你完全碰到，然后重新松开，松的啊，然后再来一路用劲推过去，慢慢来，不要一推就推，是慢，你看到我本来是这样，慢慢变成直，慢慢弯，慢慢才并进去啊，慢慢来的，不要快啊，然后松下来，推进去，送下来，好吧，然后呢，哇，甩甩，然后呢，
手指啊，先来，最后是拇指收进来，重新小指出去，拇指最后，然后不断这么做。慢慢来，清清楚楚的啊，是小指、无名指、中指、食指、拇指，然后小指、无名指、中指、食指、拇指，完全这个顺序的啊，不过是慢的，慢的。好了，然后就做一做手腕的运动。好了，我们做完小肌肉运动之后，做一点点大肌肉运动。请家长把你的孩子放在你前面，然后孩子举手，孩子吸完气之后，家长呢用你的前臂顶住他手肘低一点点的地方。好，孩子往外推，往外推，往外推，七、六、五、四、三、二、一，松一松，呼吸一下，吸进去，然后七、六、五、四、三、二、一，第三遍，吸进去，七，用劲，六、五、四、三、二、一，好嘞，甩一甩，甩肩膀，不是甩手腕，肩膀。好嘞，然后举起手，吸进气，我们放在它前面，你往前压啊，七、六、五、四、三、二、一，好，松开，吸进气。好，第二遍，往前，七、六、五、四、三、二、一，好，第三遍，吸进气。好，七、六、五、四、三、二、一，好嘞，甩一甩肩膀。好了，第三边呢是往内的啊。好，举手，然后往内，往内压进来啊。我们就用在外面。好，吸啊、吸进去，先吸气，吸进去。好，来了，往内，七、六、五、四、三、二、一，好，吸进去。第二边。来，七、六、五、四、三、二、一，好，第三遍，七、六、五、四、三、二、一，好嘞，好，最后一遍是往后啊，吸进去，七、六、五、四、三、二、一，好，松开，往后，七、六、五、四、三。二一好，第三遍，七六五四三二一好嘞。做完大肌肉之后，还有核心肌肉啊，跟刚才一个动作一样啊，请你前后腿站立。好嘞，好，然后你推过来，你推我，喂，好吧，就这样。好，再来第二遍，吸进去，推。推，哇，用力，用劲，哇，哇，好，第三遍，吸气，好，再来推，耶，哇，很厉害，哇，好吧，谢谢啊。我们做完运动之后玩游戏，请工作人员每个人派发两张纸对，好嘞。拿到纸的人，请把你的纸啊这么托在手掌上，然后突然做什么呢？用你的最大的力把它捏成最小的，而且是同时间做的啊，同时间做的，捏到最小之后，同时间把它重新张开。同时间重新打开，哎，不可以慌，不可以慌，光用手指头，而且分开做，然后把两张纸放在一起，
放在一起之后翻一半，然后只用这两个指头尽量的把它捏到最贴服为止，然后把它也是只用这两个指头啊，最平常平整的撕开，最平整的撕开，撕开，然后四张纸叠在一起，再一折一半，再来捏到最贴服为止，然后又来最平整的撕开。所以你们现在每举手有四张纸，对吗？好嘞，拿起两张小纸片，光用指头，光用指尖，完全不用手掌的啊，光用指尖把它捏到最小为止，把所有纸呢捏成小纸球啊，越小越好，非常用劲的。现在你们应该有八个纸球的，好嘞，所以现在做什么呢？一只手呢这么握拳，把它放在上面，先用小指最用劲的，然后用无名指啊，然后中指，然后食指，换手，中，站起来，喂，用手指头，对，好嘞，请重新拿回你的举跟笔啊，三二一，来了。我想问你们，抄写一分钟，你的手第一遍跟第二遍是比较舒服还是比较累？后面的话比之前能写的快和多，就我觉得多呢就多不了很多，只是多几个字而已，但是呢就轻松了一些。我第一次写的时候呢，因为很久不写字，手很僵硬，到第二次写字的时候呢，那个手明显要活灵活了很多，然后字会比以前呢，我没有增长很多，但是字有力了。为什么仅仅活动了一下肌肉，再玩一下游戏，我们写字的速度前后就会有不同呢？这就应了我们这期节目的主题，运动加游戏等于活学活用。首先我们从小肌肉到大肌肉都动起来了，让我们的脑部神经和肌肉连接了起来，然后通过手指的游戏激发起身体对操作手指的愉快感受，并且记忆起来。有能量的肌肉配合上愉快的状态，手指再度工作就充满了能量，所以速度就增快了。这个案例也同时启发我们，只有运动才可能促进脑部神经的连接，也只有在游戏当中激发的愉快感才能够支持我们拥有高效的学习能力。其实很多家长，其实我猜肯定有家长会问，哎呀，我的孩子注意力不好啊，或者是没动机啊，告诉他做什么他永远不做啊。其实我现在可以统一回答的，大概起码是原则上说就是这两个，运动加上游戏其实就够了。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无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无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为什么运动会好起来呢？让人，这是一个研究来的，打破了很多人的信念。大家是听不听过神经细胞啊？你生下来就是这样了，没有新的，
有听过这个说法吗？那么你们相信神经细胞生下来就这么多就不会从有新的东西吗？30年前左右已经早已在西方有很多研究报告，已经找到证据是可以生长的。水母里边懂得发绿光的那种基因啊，放进老鼠的脑子里边，然后让它运动，就让它跑那些什么卷圈那些，几周后杀掉，然后解剖看到有很多泛绿光的那些神经元生出来。其实早已找到这些了。运动为什么那么重要？这就是科学证据。海马体做什么的？记忆，它负责记忆。更多神经元表达什么？你的记忆就好像你的电脑的记忆体啊，扩充了。你说对学习重不重要？上脑是考虑东西的，所谓下脑呢，其实就是边缘系统。海马体就是边缘系统里边其中一个最重要的部分，另外一个是杏仁体，它们俩呢就是负责决定什么东西记忆的，什么东西不记忆的。所以很多家长会问，哎呀，我孩子拼命让他读书，他记不住。为什么记不住？我随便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15天前吃早餐吃了什么东西记得吗？除非你每天都吃那些东西，如果不是的话你记不住，对吗？不过如果我问你，你有生以来最好吃的早餐吃过什么，你记得吗？记得，对吗？为什么？这是人的意识的说法，因为它特别我记住。杏仁体啊，它是负责过滤什么记住什么记不住，它只凭一个反应来过滤。有情绪反应的记住，没有的话丢掉。有人问左耳进右耳出是什么意思？没有情绪反应，没有情绪反应自然就没了。所以你怎么样让孩子可以懂得可以记住，让他有情绪反应，他自然记住。所以为什么打屁股他记住了？为什么？痛啊，辛苦啊。不过这种教育方式会有什么情况发现？大家知道曾经很多人啊，用左手写字的时候拿筷子的时候就给他，对吗？打到最后这样，对吗？不过以后这个人啊，一旦用你的右手他就紧张，因为他试过因为用左手给人打。你愿不愿意你的孩子以后用右手都紧张起来？你愿意的话就尽管用你打的方式来教。所以啊，我的提议是根据脑神经科的研究的说法啊，有情绪就会记住。你喜欢用所谓负向情绪还是正向情绪？当然是正向。所以就游戏咯，让他开心他就记住。所以又回来这里，运动加游戏就活学活用。有一个家长也问我，他说我的孩子很小的时候我就开始让他学英语了，他学了不少单词，哎，但是真的见到外国人说话的时候呢，他其实是不能够使用他学习到的那个知识的。这一点可不可以跟你刚才的那个讲解有联系呢？ 好，假如你教你的孩子早上碰到人喊早晨，你们认为啊，你怎么样才知道你的孩子学到了？你怎么知道？他有反应出来，对，这就是学习的定义，有进有出才是学习。如果光是进的话，那是什么？那是记忆。记忆不等于学习，因为记忆是单向的，只有进。学习呢，有进有处。所以啊，为什么学单词英文学了老多的单词了说不出来？当你用一个死记硬背的方式塞进去单向，他记住了，他确实在里边了。你教的时候没有让他用出来的话，你只夸张进的部分，没有注意处的部分，他永远说不了英文。其实就这么简单，就是教者概念上错了，以为学习
等如记忆，就拼命 提倡他的记忆，鼓励他的记忆，完全不对。所以就这么简单，我们追求有进有处，用另外一个词来说是怎么说，活学活用，就这么简单。你愿意你的孩子死记硬背的记住很多东西，还是活学活用，你们自己决定了。但是何老师，我又想替家长问了，我怎么样才可以在学习英语的时候让他能够做到活学活用呢？玩而已。假如什么 You know what it is? Yeah, thank you. 所以啊，如果孩子我问他这是什么东西，他就说谢谢，就通过告诉他你说错了，对方不给你什么，是问你这是什么东西。他通过这种场景的学习，刚才说原始人，哎，碰到屁股，非礼，不过不是，是救他的命。有前景，有背景，前景是左脑控制的，而理解的；背景是右脑控制的而理解的。有背景，有前景，这么拍放在一起，有左脑，有右脑，全脑操作。这样才明白嘛。所以通过场景学习啊，有用的用出来的，这样就自然会可以学到咯。那么这一点我刚才就是想回顾一下，我们在上一节当中其实是看过一段视频的，那个视频当中的那个孩子他是不会接球，然后我们的教练是把他单独叫出来，然后跟他做一个真正的接球的训练。我很记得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个教练说了一句话，因为我们身体学到了，他就真的学到了，就是这样一个道理。所以也是我接触机动学以后呢，给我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启发，就是我们总是以为拿着一本书把字看到了就叫做学会了，但是事实上呢，你的身体没有学会，任何东西都是没有学会。那么我理解何老师刚才说的这个所谓场景的意思，就是具体的让你的身体去参与到整体的身体的一个运作当中，然后他才可能在这个不断的累积的过程中去学会，是这样吗？对，我想补充一句，就是很多人说，哎呀，我说了很多了，很久了，说得明明白白了，你为什么总是听不到的，或者是总是听不懂的，总是做不出来的，然后就说什么脑子很厉害，身体跟不上，听过这句话吗？很多人的误区，很，我觉得是千古奇冤，冤了身体。为什么这么说？身体啊，它是由神经系统操纵的，神经系统的操纵是电冲动，过电没电，过电没电啊，电冲动，它的内涵是什么？它的内涵是感官信号，眼球送过去的电冲，耳朵送进去的，触摸皮肤冲进去的，我活动肌肉送进去的。身体的沟通啊，是用感官信号作为语言来沟通的。当你告诉对方怎么做的时候，如果是用人的口语的语言来说的话，你没有用感官信号来说的话，他脑子听懂的，他身体听不懂啊。就好像你对住一个老外拼命说普通话，他听不懂啊，你那么笨的吗？他确实笨吗？他不笨，他听不懂。你说完东西给孩子听，他做不出来，他笨吗？不笨。你用错语言，用感官信号的语言。所以什么？所以为什么教孩子拿笔，他拿出笔之后，你用你的手拿出他的笔，这么来动，他没多久他就学懂了。因为什么？因为你操纵他的手的时候，他的手的肌肉送信号进去，用了肌肉的信号来通知脑子，脑子就说，哎，原来你是这个意思，他就可以懂得做出来咯。为什么拿出手来教写字那么重要？请大家家长记住啊，跟脑子说话，尽管用人的口语来说话来沟通，跟身体的沟通，怎么样写字，怎么样看东西，怎么样的，怎么样端坐，这些是身体的操作来的。身体操作，请你用感官信号来做，不是人的口语来说，明白吗？清楚吗？哎，我
不知道在座有没有那个晕车的，晕车晕船有一个家长是吧？那么这样的所谓的晕车晕船其实是我们感官的一种状态吧，对不对？那么我想用这个例子来请我们何老师说一下，如果我们的孩子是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下，实际上是表明一些什么样的信号，给我们带来一些什么信息呢？如果大家高烧的时候你会晕对吗？那种时候让你看书，你猜你会看得懂吗？或者是看得进吗？晕了，为什么？这是另外一个神经学的所谓定律了啊，就是人体啊的操作永远把生存啊求存这个功能放在第一位。学习是什么东西啊？学习是奢侈。没有保管好保护好生命之前不学习，很合理对吗？如果你人都死掉了学什么习对吗？请大家幻想一下，如果你是原始人，现在走在非洲草原上，一个两个人，其中一个健健康康没事的，另外一个有点晕的，无论发烧也好无论什么原因了，总之有点晕的，突然跳一只猛兽出来，他们就起跑了对吗？你说谁跑得最快？对了，当然了。所以呢晕的人肯定就死定了。晕的话在身体里边的解毒是威胁到生命的，所以当你晕的时候永远不会理会学习怎么样的，请大家记住这个原则就够了。为什么？因为当你生来就是晕的话，你从来没有刚清醒的话，你不知道你那个状态是晕的对吗？这种人呢如果他确实有晕的话，身体就宁愿不学习咯。你怎么样叫，包括用感官信号来叫没用，因为脑子不会处理这些信息，它只会处理晕不晕的信息。所以一旦晕的话千万要做事情。不过我没晕啊，怎么样知道你晕不晕呢？其实很容易的。你是有晕车的人对吗？好，请你出来。好，请你站在这些一步一步的地方啊，然后尽量一步一步跟住这么走，留他的身体的摇摆啊，身体的摇摆不光是腿啊，身体的摇摆。好，然后返回来再走一圈，再返回来全身啊，看他的摇摆，留意他的摇摆啊。看到吗？好吧，谢谢啊，请你先回去啊。谁觉得自己非常清醒的很难晕车很难晕船的？好吧，请你放下你的东西出来，留他的摇摆啊。啊，你觉得差不多吗？大家看到什么？稳一些对吗？好吧，然后两个人一起。好，这一边呢更要求高的，你不要跟这些了，你光是站好之后闭上眼睛，尽量是后跟碰足尖这么来走，不过闭上眼睛来走啊，往前走就可以了，走就可以了。很明显对吗？看到吗？可以了可以了。所以其实有一些很简单的东西啊，运动功能上的东西，所以为什么运动那么重要，一摆出来单个大家看不到对吗？一摆出来而且闭上眼睛就完全原形毕露了，因为眼睛其实是很重要的平衡系统的工具来的，没有眼睛的话很多平衡功能上的变化就会立即浮现。如果这两个家长一起看同样一本书，假如他们的那个语文的水平差不多的话，估计这个家长就会看得相对快，容易记住，因为他相对清醒，那个家长呢
他从来没有更清醒的话，他只知道自己晕车。不过其实他平常的时候，特别是闭上眼睛的时候，估计是有点晃动的感觉。所以你的学习的效率估计会相对低的。如果其他一切一样的人的话，这么比较的话，当然如果你特别聪明的话，那你的表现出来的学习效果也很好啊，因为有代偿的作用。不过光用平衡来讲就这样咯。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吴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聪明呢，是耳聪目明，其实就是说感官敏锐度高不高。什么是智慧？用生理学的理解，就是你的神经元有很多的分支出去，而且跟很多别的神经元有所连接，所以你的电信号的传递很快很丰富，这是智慧。因为响动很快，很快就拿到记忆。耳聪目明就是感官信号怎么样可以训练得更加敏锐度高。其实太简单了，原则上，行为上可能有点复杂，就是把它丢进森林里，丢进自然环境中，让它自由玩耍。原则就是这么简单，复杂的地方就是可能大家没有时间带他们去那种地方了。不过没办法，因为如果在城市里，你可以想象，你看出去，直线，一点点灰，一点点绿，就这样。不过你去到一个森林里，一个树林里，甚至现在秋天，又红叶，又黄叶，又然后不同的形状的叶片，然后地面又不同的石头，又哪个环境的颜色更丰富，形状线条更丰富，当然是自然环境，对吗？所以啊，很简单，扔进自然环境中，让它自由玩耍，耳聪目明，就这么做。所以为什么在德国啊，有一种东西称为森林幼儿园的，它是2岁的人到6岁的人，天天家长就送到某个停车场都下车，然后就跟住那个老师走路大概1个小时进入森林中，然后森林中他就有一个开发一个空地，然后他们就在那里种菜啊，用树枝就盖个城堡啊，然后就用个树枝来打高球啊，诸如此类的来往，非常好的结果。所以现在北欧地区啊，风一样的蔓延出去，拼命有很多新的森林幼儿园出现。智慧的话，今天的主题就是答案，运动加游戏。运动刚才看过了，让他的神经元长出来，不过只是长出来，怎么样连接呢？就是运动。再给另外一个科学证据给大家看，这种东西只有大概三毫米左右啊，称为海蛭的东西，幼虫来的。它幼虫时代它是浮游生物，它需要用尾巴来游泳，游泳是运动，对吗？所以它有一条神经元贯穿整个身体的，就这么一条的，你看到那个白白的东西，那一条就是了。不过一旦成虫之后，它附着在石头上，它就变成这个样子，就是这个头啊慢慢开个洞就变成这个样子。它一旦附着之后，它第一件事做什么呢？他把自己的神经元，就是他的脑子咯，就是这个东西咯，吃掉，不要浪费。为什么成虫就要吃掉它？它不需要再运动了，它附着在石头上，它有什么水流冲过什么食物，它就抓住来吃而已。它不运动，就不需要运动系统，就不需要神经系统，就把神经元吃掉。就是这个案例让生物学家不再争吵了。什么才是最重要，让神经系统最健康，就是运动。学习用什么东西来学的？当然需要信息的输入，就是感官咯。不过还需要信息的处理跟记忆，然后提取啊。
那是脑子的功能，脑子没有运动的话，它就会慢慢报废。我不知道人会不会吃掉人的神经元，暂时没有人研究这么说，总之呢起码会退化。所以脑退化症的人，第一要务运动起来，第二要务玩耍起来，就利用运动跟玩耍来促进你的神经系统的一健康度，二有多少的连接，越多运动越多玩耍，你就越多这种连接，你就越智慧。有一个研究啊，是两批的耗子白老鼠放在同样的设施里边让他们玩耍，不过一个地方的耗子呢放进去放手之后随他自己来，另外一只呢他走错路电他，走错路电他，逼他走到某些玩具上，他上去了不动电他，电到他动起来，哎，就不电了。一批老鼠呢他是自愿玩耍的，一边呢被迫运动被迫玩耍的，然后30周后杀掉，看看他的那个皮质，就是灰色那个部分啊，有多厚，因为越厚表达神经元越多，应该就越智慧。自由玩耍的厚了很多，这边的呢没改变，不过他们两批老鼠呢玩的时间是一样的，完全设施是一样的，大概的运动量是一样的，一个被迫一个自由的自愿的。所以你刚才说天天给他活动的玩耍是可以的，不过第二个重点自愿的，如果你不玩玩呗，那就没用。我利用这个平台自我宣传一下，广州少儿频道马上要开的一个栏目叫做同学阳光行，就是按照何老师的这个思路，让我们的孩子到野外去，让我们的亲子关系，让我们的父母也跟我们的孩子玩在一起。所以如果你们愿意的话，可以继续关注我们的一些信息，可以参与我们的同学阳光行，能够把我们今天学习到的内容用我们的身体去做一个实践，这是第一。第二呢，我顺着刚才你们的对话呢，就提出两个端口的问题。第一端就是刚才已经有家长问了，自愿吗？对吧？我的孩子什么都不自愿，除了玩 iPad 玩电脑什么都不愿意，他没这个自愿，他不想玩，他根本就不想动，这是一个端。另一端呢就跟我说，我的孩子太动了，他是多动症，他动得很多。那么这都是我们两种孩子常见的状态。为什么我把多动症也说成是一个常见状态呢？我们在座有一个家长是我们的小学心理老师，他们刚刚完成了一个广州市的心理学生的一个调查，那么结果就是有20%的孩子是多动症，也就是说在这一端有20%的孩子是叫做过于动的。在另一端呢，有一个家长也在等待，说我的孩子没兴趣，做咩都没兴趣啊，除了打电脑啊。第一个不怎么动啊，因为我一般帮助孩子做事情都是妈妈或者爸爸一起来的，实际上这些不太动的孩子他们的爸爸妈妈都不太动的。那么这些喜欢玩 iPad 玩手机的孩子，他们爸爸妈妈一有时间就拿手机看看，低头族啊，低头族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就不需要多说了，因为孩子有一个非常好的榜样，从小教会他们怎么样生活，所以这个刚刚单单孩子的事情我就没什么办法了。先是这个家长他本身就是做电脑的，这是第一。第二呢，这个家长呢已经把他的孩子赶到寄读学校去了，你看不见我自己在玩电脑，孩子在学校跟他分开了，那但是这个孩子一回家抱着个电脑，如果是真正的电脑奇才他做得好的话，实际上我刚刚得到一些信息，就是在某些 IT 非常厉害领先的公司，他们的办公室是这样的，随时有东西可以玩的。所以你刚刚说的那个他不是真正的电脑人哦，可以这样说。那么另外一个多动，其实孩子从小到大他如果没有过多的干预，
他真的可以自我根据自己的一些状况去做一些运动来让他自己感官发育也好，运动发育也好，更好的肌肉发育也好，他会再动。那么家长看到他多动，如果不给他动，他就还是要动咯。那么如果用刚刚何老师讲的那个电刺激，就一动就打屁股，一动就打屁股，孩子最终可能他会坐下来，不过他身体想发育的那部分也同样停下来。那么他是不是真的不需要运动呢？当然不是，他会在别的地方动起来，那么可能等到青春期吧。那么我所知道的，他是剖腹产的一个孩子，所以也需要你的一些具体的指引吧。我先补充一下好吗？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本身是有问题的，就是一个标签嘛。假设了他这个标签一贴对了，二他代表了同一批人，但是我的经验呢，无论个案经验，无论教学的经验，都让我知道，其实不多动的人跟很多动的人，其实背后他有很多原因的。所以我个人认为，那么放空，那么概念性来讨论多动又怎么办，不动又怎么办，我觉得确实就是纯逻辑的游戏咯。其实我宁愿看一个具体案例，我可以随便举某一些例子，大家就比较容易明白我在说什么。多动症的话，我碰过一个是他的平衡系统很差的，所以他必须不断的动来找他的平衡点，他才能够坐下来。一旦不可以动啊，他就靠在某地方，一旦没有支持，或者是这么，看过这种人吗？好，起码我碰过的第一种，他的平衡系统特别发育低落的，他就需要动，他需要通过运动来学懂他的平衡。换句话说，他其实不断动来刺激他的平衡系统的发育，你不让他动的话，你是害了他。是需要给他动的，需要三撇那个序，不是雨之头那个序。第二类呢，就是他很恐惧的，他觉得身周有很多危险，有很多威胁。如果你身边有危险的话，你怎么样？你跑啊，对吗？可能在学校给欺凌过啊，可能自己不知道为什么摔倒过啊，他很怕，他就跑咯。你不给他跑的话，他会怎么样？僵了，也是阻断他的发育的，因为他需要跑来舒缓他的恐惧。第三种呢，就是他的肌肉系统啊，相对发育不良的，要么就特别细的肢体，没什么肌肉，要么就是粗粗的、胖胖的，不过很笨的、很迟钝的、很容易撞到的，哇！走一走就会撞到的，有碰到这种人吗？很容易撞到的，明明白白没什么都撞到的。好，他这种人呢，也是需要通过运动来学懂怎么样利用他的肌肉操作，所以也是同样答案，需要给他跑的。我打算这里说的是，我觉得是最普遍看到的，就是他爸妈都是本来有躁动的，我不知道是基因上的硬体遗传，还是生活习惯楷模榜样的那种软体遗传。总之呢，他学回来的，他只知道这么做，他不知道另外怎么做。然后第五种，本来我不打算说的，不过徐总说提到了，那就说一说，就是关于剖不剖腹产的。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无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
几十年前是比较典型，现在可能不再是这样了。不过还有的，就是一旦抽出来，通常因为其实你可以想象啊，你自己躲在一个密闭的地方，很温暖，又宁静，然后自动有东西进来让我吃，我不需要动嘴巴的，我不需要呼吸，不需要心跳，血流自动的流得很舒服，什么也不需要做的。哎，突然给人挖开了，一手把我抽出来，你说你惊不惊怕？然后那个医生说什么？哎，你不吭声，因为你僵了，你怕吗？僵了，啪，是吗？你说你惊不惊怕？然后就算没有打到孩子哭，你抽出来之后，然后做什么？几秒钟内，对，脐带是什么东西？它让这个孩子有吃有氧气，对吗？我突然不给你们呼吸，不给你们饭吃，你惊不惊怕？突然的。所以我经常跟妇科医生说的，他们可能生理上在做一些好事，确定他是呼吸的，确实他有生命的，不过心理上他做了很大的坏事。因为这个人一出来这个世界之前没有敲门的，突然就把他出来，然后就断他一时，心理上很恐惧的。所以为什么剖腹产那么多心理上的事情会发生那个孩子，其实很多时候是这一类。不过我立即必须补充，我不是在埋怨西医啊，他们尽量做他们的事情而已。其实就算他们没做错事情啊，孩子如果剖腹产的话有别的东西的，比如说什么，他本来浮在水里边，羊水很温暖很舒服，无重状态，一旦拔出来之后剪掉之后做什么？放在桌上，对吗？他突然卡给站在地上动不了，哎，怎么动不了的？我本来是随意动的，他浮在水中吗？突然没了。然后什么？没穿衣服的，手术室温度怎么样？很低的，因为避免细菌的繁殖嘛。本来30来度拔出来，突然的，你怕不怕？所以啊，最要命是还有一步，拔出来放下之后，一直喉插进去，就把你的肺里面的羊水抽出来嘛。你突然给人插喉进去，你怕不怕？就这么简单。所以自然分娩的时候少很多这些东西，为什么？因为他自己出来的时候，他本身有能力感，他没准备好，他不出来的，他自己顶出来，他就准备好啊。出来的时候，你的产道会挤压他，特别是他头出来之后，一挤压，就自然就出来了，就不需要插喉来抽啊，对吗？所以自然分娩有很多很多好处，心理上的好处，虽然孩子没有那么多惧怕的，让他一出来就没有烙印，所以就好得多。为什么我刚才说很多多动症的人是跑来跑去，然后试试就问是不是跟剖腹产有关？我相信部分是有的，因为他一出来就给人又插喉又很冷，然后又打他，又没不插门就拔他出来，他就很恐惧，收到吗？明白吗？就是这些咯。再问一个问题行吗？就是一个小孩从小学3年级开始就读不懂数学应用题的意思，所以呢就不会做数学应用题。数学这个东西啊，其实是很难懂的。如果我说这个是瓶子，孩子哎，这个瓶子很容易懂。不过我说这是一，这个也是一，你说孩子怎么办？不一样啊，为什么都是一，对吗？好，所以啊，第一个关于学习数学的东西，必须无论老师无论家长都要明白的，数学的概念很抽象，对成年人来讲已经是一个困难的，其实对孩子来讲很难懂的。所以那个处理方式是什么？就是把抽象经验具体化，
所以这是一，这是一，你摸一摸，这也是一，你摸一摸。好，两碗饭，这是二，然后我拿走一碗，多少啊？一碗，明不明白啊？所以那些语言描述的数学题啊，其实有两大困难让孩子跨越才能够学懂的。一就是刚才说的抽象概念，二就是那些语文本身呢也是抽象概念来的。因为什么？为什么行是一？哎，不，突然输的也是一，什么东西啊？很难明白的。两重的抽象概念盖过去，很多孩子受不了的。不过处理方式也是同样道理，抽象概念具体化。所以为什么幼儿园有很多这种超市啊、银行啊这一类，我卖面包一个两个，你付多少？一个面包一块钱，两个就两块钱，就是把数学的概念、语言的概念抽象的具体化。所以这个也解释了为什么游戏那么重要，因为根据游戏方面的专家的研究，比如说我拿一个电话啊，喂说孩子啊，用某个东西来代表电话，跟我用一个横来代表一，用一个竖来代表一，完全一样，都是某个符号代表某个意思，明白吗？所以这种幻想性的实物性的玩耍，这种玩耍来处理就是最好最快搞定的。那么如果问这个问题的家长，就请你超市买东西顺便问他，哎，这个一块钱，这个是两块钱，两个都买是几块钱呢？抽象概念具体化。就我们家小孩呢是女孩子，她那个也比较好动，但是就是现在我比较疑惑的问题就是她一直用左手，左手就好像灵敏过右手，就是我就很疑惑的，就是要不要改掉的这个缺点，或者要用游戏的方式把她右手能更加灵敏，是哪个方法更好一点？我的提议是不要干预她用哪只手来作为右手。她有多大年纪？岁半吗？五岁半。人体的发育有某一个原则，有某一个定律。五个月的时候，你第一个奶瓶给孩子，他会双手来接，因为他两侧身体的肌肉运动的能力啊还没分化。大概十二个月，他就开始对侧操作的爬行，就开始操练手啊、耳啊、眼睛啊、腿啊、脑子啊、跟心意这些东西的协调。慢慢到得三岁前呢，他就主要是发育后面下脑这个脑干的地方。脑子有四层的神经控制，脑干是最低层的，中间的边缘系统是第二，皮质是第三，前额叶是第四。后面两个有分左右，下面两个虽然结构上有分，功能上不明显，不重要。所以三岁前他只在发育下面的话，他没有那么快需要分化。三岁以前的人有些时候用右手来做事情，有些时候用左手。四到六岁左右啊，重点在发育边缘系统，所以六岁前他的左右的分化功能呢还没是发育重点。你刚才说你的孩子多少？五岁多了，五岁都大了。所以直接回答你的话不重要，在这个阶段对他来讲不重要，他还没分化。六岁后他开始重点而已啊，其实前面还有发育脑子的。三到七岁就是相对重点去发育这个右侧的脑子，那个时候就开始考虑左右分化的情况。但他写字也是那个方向都是相反的，就写一我们是这样子，他是这样子搞过来的。好吧，你这个说法就直接跟这个口号很有关联，心、脑、眼、耳、鼻、腿有没有接通。总之眼球有一个惯性怎么样滑动的，
手呢也有某个惯性怎样活动的，当他眼跟手的协调不在的话，他就变成有可能变成眼睛就看成由左至右，不过手就变成由右至左来做出来，就有点导致，这是其中一个很古典的读写困难了。其实这个在我的教学经验中啊，我设计了某一些抄写动作啊，做两三分钟，绝大部分成年人是没什么的，不过只要抄写超于五分钟，我要求他做的事情让他脑子的位置累起来的话，突然就会写这个左右导致啊、上下导致这一类的东西就突然出现了。其实是手眼就没协调，脑子就累，这几个因素加起来才会发生这样。如果你孩子五岁半已经这样的话，他的脑子有点累，你就要找出来了，他脑子为什么累，你让他做了什么呢，他只让自己做了什么呢。简单说两个反应，一不需要担心还没分化，二他脑子应该有点累，找一找为什么累，可能的为什么他脑子累的原因，他太早练字，万一是这个原因的话可以怎么处理呢，让他画画，而且是他自愿喜欢画的时候才画，这样的话用游戏用他享受的方式来让他重新练拿笔来做某些线条某些动作的话，这样那个本来累的那个位置就有可能得以缓冲，就慢慢就会解决这个问题，如果是这个原因的话啊。好，谢谢谢谢。您正在收看的是广州电视少儿频道同学栏目之同学无小事，邀请到机动学专家来自香港的何兆灿先生讲解机动学，也就是肌肉运动的学问，通俗来说就是利用运动作为干预的工具，使得我们的身体情绪和精神能够更加平衡。我儿子今年八岁多，八岁半这样，然后大约在三年前在医院做过一个小儿多动症的一个过敏的一个测试，医生有让我们画一幅画，但那幅画呢，我儿子画完之后呢是没有耳朵的，然后医生就判断说你这个孩子多动症，然后开了一些药，但是我觉得药可能对身体不好就没有吃，直到现在上了小学，今年是刚刚上二年级，在一年级的时候老师就总是说上课的时候爱搞小动作，爱玩尺子，爱玩笔，然后爱搞一搞这一个，搞一搞那一个，啊，然后就我也很头痛，该怎么办？我想大一点会好。那么今年已经是二年级了，还是一样，会比上一期好一点，但还是一样。其实我懂他多动，有给他运动啊，又给他怎么样？但是我知道是需要一个时间的。但是老师的施压给你就说，回家去说说他，他就是这样动，影响别人学习。你们家长要说一说孩子怎么样，就是我每个星期都会收到老师一个或两个这样的短信，所以我们做家长真的挺配合老师也很痛苦，老师配合我们也很痛苦，所以我不知道该怎么办。那就不配合，我说真的，那就不配合。说的深一些，就是人体的结构啊，有三个层次。一个是物质的，就是你的细胞啊，你的皮肤啊，你的骨头啊。第二层呢是能量，你的体热，你的电，因为有电变成有电磁跟有磁场有电磁场之类的，所以为什么手提电话会那么影响脑子，因为这里有一个电磁场，手机就会干扰这个电磁场让它上脑瘤。第三个层次就是信息，你的记忆，你的性格，你的信念，你的偏好，诸如此类的啊。人体有这三个层次的运作，三种运作都需要协调的。这个所谓协调，在专业用语里边就是连贯，就是能够站在一起连贯的动作的，不是分开来动作的啊。如果在物质上的连贯，就是身体操作协不协调咯，我走路是这么走的吗？还是这么走的呢？有些人不知冷，或者是有些人你戳他，他不知痛，
因为电传导不好，这些能量上的不连贯呢，最要命的一个影响就是让你的心跳跳得乱，就不是很平稳。第三种信息的连贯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我想，哎，肚子饿。正常连贯的思维下一步是什么？哎，我肚子饿，我找吃的，对吗？不连贯的什么呢？哎，我肚子饿，我们玩一玩啊。那么找人玩跟肚子饿就不连贯了，对吗？这种所谓多动症的人啊，刚才说不动的人啊，现在你描述的你孩子那种情况啊，如果简单说就是有些东西不通畅，信息运作不通畅，能量运作不通畅，肌肉啊骨头的运作不通畅，他就需要不断搞些什么东西啊来练回来。其实他的自救，家长或者是老师可以怎么样帮忙？声音是一种震动来的，对吗？当声音连贯起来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呢？就是共鸣，大家知道什么是共鸣，对吗？所以啊，这个人越多接触到共鸣音的话，他就越大机会里边潜意识里边，不是意识里边，学懂什么是连贯，然后他就能够慢慢，英文是 fall into place， 就是慢慢回到一体，就不是零散的零碎的出去了。那除了光是听以外，你可以做这个实验啊。你知道什么是音叉吗？知道啊，撑那种音叉啊，敲完之后那个柄，手柄不是那个叉，手柄那一边，如果这个是音叉啊，撑放在它这里，眉心放在这里，它就会它就会震荡到它的颅骨，颅骨就会震荡到它的内耳。其实人最好是用骨头的震荡来学懂什么是共鸣的，因为声带很小，为什么声带那么小的声音会能够投放那么远？因为颅骨是一个音箱，胸廓那个肋骨是另外一个音箱，当这两个地方有共鸣产生，你就特别响亮，特别远。如果你这里没有共鸣音，你就会特别少声音，就不好。这种东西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帮忙这个人学懂这个共鸣的感觉在体内是怎么样的，因为说出来是非常抽象的，他就感觉到了，他就明了。另外可以做什么呢？还可以不是太重，放在大腿上，背靠你的胸口，然后就这么抱住他，翻开书就讲故事。一来讲故事本身让他能够有兴趣，能够学懂做好，然后留意，然后聚拢。另外一个重点是他碰到你的胸腔，你的肋骨，你说话的时候你的胸腔作为那个音叉震荡他的胸廓，利用这种方式来让他潜意识里边学懂什么是连贯，需要持之以恒的。那做几个月吧，估计会三四个月内估计会有一些变化的。啊，谢谢老师。那么在我们的节目结束之前呢，我提议现场的朋友们一起把我们这个口号再念一次：心脑眼耳鼻腿通，体能灵动更轻松。然后给一些掌声，我们现场的两位老师也给掌声给我们自己，谢谢。